继续要追踪新北市三重，昨天发生了银楼抢案，主嫌陈清客等三人闯入银楼控制老板的行动，而他们得手呢，价值将近3000万元的金饰还有钻戒等等。警方今天凌晨在花莲逮捕了逃亡当中的陈清客，那中午的时候，第三名王姓嫌犯也在三峡落网。其中呢，陈清客他过去就是珠宝银楼大盗，犯下了好多起抢案。警政署长陈家清他说，20年前就曾经抓过他2次，也透露呢，他的犯案手法相当狡猾，也提醒侦办警方要特别小心。其余共犯都已经被抓，最后一名王姓嫌犯也终于落网，被警方包围压制在地，当场起获赃物警示。你涉嫌强盗案后，依法逮捕你。三重银楼抢案，三名嫌犯一天后全数落网，其中主嫌陈清客更是躲到花莲，才刚下车就被警方压制，而狡猾的他还将赃物留在高雄下线女子家中，负责接应的下线女子也一并遭警方逮捕。陈清客被逮时还嚣张呛下，曾被现任署长陈家清抓过。在作案的手法，还有他过去的一个犯罪模式是相当狡猾的，尤其是过去他在作案的时候都会持有枪械，甚至开山刀。陈家清跟陈清客交手过2次，对他并不陌生。70岁的陈清客，前科累累，号称珠宝大盗。20多年前陆续犯下多起抢案，还曾借户就医时逃狱。去年更在新竹豪宅洗劫漏网脱逃。巧合的是，先前跟这次都在花莲落网。在90年的时候是到花莲，被我们追踪到，然后围捕。那这一次他犯下这银楼的抢案，也是逃到花莲。案发当时，陈清客和彭荣华及王姓嫌犯三人抢走价值近3000万的金饰和钻戒。彭荣华最早在中和被警方逮捕，陈清客则一路往南逃逸，将赃物藏放高雄后搭台铁到花莲躲藏，最后在月台狼狈落网。另一名王姓嫌犯还在假释中，到三峡上关户人课程被警方查清到案，三人统统落网。在假释期间就抢银楼，是关公派吗？三名资深嫌犯岁数相加超过200岁，都是狱友。这回以陈清客为首号召，抢走银楼400两金饰和钻戒，如今赃物只找回共158两。三人落网后还坚不吐实，警方也将持续追查剩余赃物流向。记者张贝兹、于林宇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